在極慢的速度製作下，終於完成咗呢個無限維度嘅莎薩比。利用珐琅油去填補一些超級細嘅地方。噴燒光前一定要遮蓋金屬色。利用現成膠貼製作簡單又快捷。呢隻國產嘅電鍍銀，性價比非常高，30蚊都唔使就有100毫升，操作亦非常簡單，2.5巴氣壓加極少出油量。用水性膠水做黏合界面嘅好處是有滲漏都可以用水清洗，完全不影響漆膜。重要的是要講多次，噴燒光前一定要遮蓋金屬色。強迫症發作一定要放置到中間。
個背包實在太重，我索性閹割咗佢嘅腰部活動能力，反正砌完都係永久施襲。